王菲和谢霆锋这对相差11岁的姐弟恋，在历经11年后旧情复燃，重归于好。虽然人们不看好的声音很强烈，但王菲想爱就爱，很强势，很任性，活出了很多人想过却不敢过的人生。好多人都去骂王菲，说她不配做母亲，总之说了很多难听的话。近日天后王菲带着小女儿李嫣出游，上了各大媒体的焦点图，大家看到的评论基本上都是李嫣气质和妈妈王菲如出一辙，更是遗传到不食烟火气息的气场，真是巨星范十足，冷艳高挑，让人惊艳。由于王菲怀李嫣的时候已经是37岁高龄，在怀孕4个月的时候，胎儿被确诊患上先天性唇腭裂，然而王菲却连考虑都没有考虑就决定把孩子生下来。王菲在女儿身上花费了多少精力，可能只有她自己知道。她后来在接受杨澜采访的时候说道，我的信仰不允许我堕胎，而除去信仰，更多的是深沉的母爱和强大的内心，才让她有勇气做出这样的决定。很多人会因为王菲两度离婚，年过40还在谈恋爱，就是王菲不是个好妈妈。除了学习书本上的知识，王菲还经常带女儿旅游，增加阅历。这一句是所谓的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吧。从来不是一个善于说教的妈妈，却用她自己的生活态度带给孩子们阳光与自信。作为一个妈妈，她活得潇洒、帅气、阳光、坦荡，而她的孩子们也在她的言传身教下潜移默化。